Ma! Ma! 等一等，等一下，出了什么事了？我看了信，我全明白了。小薇，闭嘴，别闹笑话。你看了什么信？你明白什么了？不能嫁给他，嫁给你爱的人。小薇，什么？你不爱我？他当然爱你了。说，你爱他。不。 他不爱他，爱的是他，这是天大的误会，不是我，这真不是我，就是你，那绝不是我，是我，你疯了，大哥不管，这种女人你怎么能用？把我爱他？哎呀，你要早替我了，娶那个香港的明星不就结了吗？他们有拖油瓶，如果你想离婚就直说。 你想离婚就直说，我跟你要离婚，很抱歉，你是好人，但是我不爱你。 真的是对不起你，我做不到。我这辈子的脸，让你都丢光了。我求求你了吧。